Grandio 光芒酒店，这家朝日神社就位于酒店出口，走路不到50公尺的距离。现在时间还有点早，所以神社还没有开放。不然的话，那边应该会贩卖一些护身符。就是在一个都市里面有这样一间小神社，也是一种很奇妙的气氛。对，有一个漂亮的鸟居。我们终于要离开住了3晚的光芒 Hotel。什么是移动日？移动日就是从一个饭店移动到另一家饭店。住3个晚上的好处就是，确实前2个晚上都很轻松，都不用收拾行李。长得好可爱。对，好，那我们先把行李拿下楼吧。我们这里的这备容器。大弟弟推着小弟弟，好有爱。来吃午餐。阿芙里，可惜我们吃的不是阿芙里。我们现在从东极东横站，横滨这里很大的一个车站，底下的这个地下街呢，从 B1 可以直接连通。我们已经走到高岛屋。午餐我们吃的是鸡山河，好吃。也是一间老店了。阿弟弟为什么变成三明治了？三明治啊，弟弟。终于找到了一个属于阿弟弟的地方了。会发出声音。姐妹一起笑啦啦啦。好的，我们来到了这个是横滨的高岛屋，在横滨车站上。今天姐妹一起做盖的房子，我们先来看看姐姐的好不好？姐姐，你盖的这是什么房子呢？这个是她的家。这位叫什么名字？这位叫做我。她叫做小鱼。小鱼的家呢，看起来至少有4个房间，1、2、3、4，对不对？首先这里有一个小窗户，这里是客厅。OK， 客厅在这里。接下来这里是厨房。好的。然后可以在这里打瞌睡。不错，这里还有个广场，可以在这里运动，对不对？可以在这里运动，做浮力挺身。然后这个就是他的房间。OK， 卧室。好的，那我们来妹妹。好的，接下来我们介绍妹妹小新的，也是一个很漂亮的房子，很像蛋糕哎。首先这里有一个仓库，放东西。那不是仓库，哦，是他没事就乱盖。OK， 那我们顺着楼梯走上来，这就是房间，盖在2楼，对不对？哎，你走错方向了，你要走这边，然后绕到这边打开门走进去。OK， 好的。我坐了车。哦，还可以停车进去，相当的精致。这样好了，那你们可以帮自己盖的房子取一个名字吗？你的叫做什么？要叫奇妙小屋好了。好，奇妙小屋。那我这个要叫做魔法屋。好，奇妙小屋跟魔法屋，那我们跟镜头说声再会吧，姐妹们。再会，下集再续。不好意思，拜拜。好，我们住在这间饭店的14楼，也就是顶楼。它的1楼有一间全家，很方便，对不对，贝贝？我们这次住的是连通房，我们来看看房间吧。好，一进房间，右手边有个小柜台，还有可以插电的地方，相当体贴。可以在这边帮手机充个电，好，或者是你有行动电源，在这里充一下。那也可以在这里煮水，小冰箱一个，然后右手边是小衣架。那这是连通房的右边房，那有一间洗手间，洗手间比较小一点哈。
然后我们一进来就有一个女孩子睡在这，我也不太认识她是谁。那这是这张床，床头就可以控制灯的部分啊，有电视以及一台加湿机。他说床铺的下面可以放行李，然后这里有个小台面，这个小台面可以拉出来，然后这个垃圾桶的高度也计算得很精准，刚好可以把椅子拉过来，可以坐在这里办公、看电视。然后这里有小插座，遥控器在这里。那吹风机也在这个抽屉里 ，Panasonic。然后这里呢还有一个小镜子，不错，请你使用这个爱漂亮镜子。好的，那我们走到连通房的另一边，这边是门口进来，也是一个半身镜。洗手间，格局基本上是一样的。洗手间，这边的浴室好像比那边大一点点，空间稍微大一些的浴室。好，然后这边的衣架呢是在床边，本来这个床跟墙壁还有点距离，那我刚刚呢已经把它稍微推过来了，床不重，很轻，一推就过来。床底下可以放得下一个行李箱。那这边呢则是直接有一个小桌面，插座、电视。小椅子、小桌面。左边呢，这个连通房的左边这一间呢，空间是比较大一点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窗外风景，旁边有一条高速公路，火车就从下方通过。由于我们在最高层14层，所以听不太到火车声音。好的，那么连通房的左边这间房间有2张双人床，所以至少可以睡个2、3个人没问题。2、3个人，3个人应该是说2个大人1个小孩，这个床铺没办法睡到了。就是看感情，如果大人感情很好，可以重叠，适当的重叠的话是可以的。还有重叠。好的，那我们开箱房间就到这里为止。其实小姐被困住了，所以我就觉得奇怪，怎么确认的时候有人去隔壁？全家买。对，很多人。我要看他们的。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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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You are my destiny. 그대, you are my destiny. 그대. 我们现在要离开饭店，准备去卖场逛一逛，顺便吃晚餐。菲菲说她要跳舞教学。首先立工作室点收跳操。然后饭店走过来，可能不到5分钟，抵达 Bay Quarter Yokohama。这边是 Bay Quarter 的餐厅和咖啡厅介绍。4楼有一个 Smile Kids Station。好的，我们来到了4楼的儿童区，这边正在玩一个牙医生的看诊组。这个小妹妹走过来了，长得也很可爱。手扶梯是这种半户外式的，就是有一种很未来的感觉，不觉得吗？我问的人是心宇，心宇，你觉得呢？有没有未来的感觉？ Greens free。好了，喝过之后觉得这个像是无糖的黑麦汁，菲菲最爱的毛豆。因为炸鱼没有味道，没有，因为你没有蘸酱，蘸酱搭配这个吃也很好吃，这个小饼干。 这个用餐环境很不错哦，可以从这里坐下去。
印着河景。手还撑在那里。爷爷，我爷爷。你爷爷在哪？这样，我终于有吹到一阵凉风了。果然在海边就会比较好，好久没吹到这种凉风。看海景，超爽的，小朋友年纪小小就可以看到这种河景。富士大楼、雅马哈大楼、你上搜狗，这个连通桥可以走过去搜狗。哇，这个 view 很不错哦，在河边散步的感觉。不要碰到镜头，谢谢。Don't touch 镜头 ，please。你看，你就是这样，叫你不要做的事，你偏要做，是不是因为小葛对你很好，你才欺负我？